啦，洗机场迄拢我家己去研发做出来物件哈。啊，因为我都毋读册啊，环境歹啊，所以就爱家己拍拼。啊，伫遮我看迄个要讲的吼，可能搁真迄个，不离个我感觉来讲，经营一间公司吼，诚信负责是最重要的吼。我伫遮讲一个吼，大家迄个连城实话的时候，我伫78年、79年吼，中共的安委会本来要去黄山佚佗啊，吼的圣诞节12月25号，我记得很清楚。但是12月24号晚上的时，伊的一个大抢修，我的人去遐做，我的人吼拄着工课歹做吼，然后甲放下无甲做，然后转去啊。啊，伊暗的时候就敲电话，因为咱这家庭事业嘛吼，所以公司甲厝是共一支电话，暗时3点半暝电话敲啦。啊，恁个人看，恁个人吵了了啊，所以工课无安全啊，一大堆嘛吼，啊免咯。我家己一人学倒摆徛来去啊，就做啊。嘿，我一人学倒摆徛来去就做啊。啊，做啊，计恁讲的时，哦，已经完成一大半啊。哦，啊，转来时，甲敲电话甲我的人讲，啊，安怎做安怎做，我已经抓用啊顺时啊，吼，我已经做一半，剩剩一半，恁今应该做咧就好啊。叫我慢慢倒去材料。啊，这就是讲。袂，咱拄着这困难的时，袂使放的。反正我著今日材料买黄山就飞机坐就去啊。但是当然问题无解决，当然加你是迄个钱无赚着，但是问题是你的声誉没有了，以后人家不会找你的。然后你知道这个信息一出去的时，大家拢袂找你啊。好，啊你今日时就讲咱用心的真家完成。你若今日迄工课我甲做好的时吼，迄个主管，伊的以后会袂互搬走的。假使讲我讲来放人啊走的，迄以后会可能互搬走。我讲你可能听无啥有吼，你要知一个石化厂哦，都是一来一去盖起来的。它1个小时没有生产哦，就损失很多。所以阮做这工课的时，我深深能够去体会哦，我们要站在客户的那面想。虽然伊是一个主管，一个主任，嘛是一个组长，你今甲帮忙，我讲今日来通知你，今去甲工课家做好个，伊永远甲你会记的。工课后面来就是你，伊导致甲你会记的。所以，我经营公司的时，76年了的时吼，阮公司毋捌咧招业务。所谓跑业务吼，就讲。毋是去一个一个甲介绍讲我爱做啥，业务啦，伊当然敲电话来，但是接洽业务跟去推广业务是两回事，不一样。所以就讲变种。人来找你，甲你去找人。嘿，对，你大声的时招业务是去甲介绍讲，哦，某某人我是做啥，会当创啥。啊，这样毋是，你也是因为因迄实话界专通式啦，你啦，一个化工的，迄同事，报来报去，你工课做袂哩。所以信誉吼，一间公司的信誉，看经营者，就是伊的人格特质。是要搁讲的，是互大家来听吼，来，这吼，就是我经营事业要今年算第29年啊，吼，74年、75年，啊，即摆已经28年吼。这就是我经营事业的危机，的危机。念知？但数6天的时，我当初就是甲标差不多2亿3千万的迄个水果油菜的工地。伊迄工课吼，你毋知？我先赶来拍算讲吼，我2亿3吼，才年半我来做，我才会当赚7、8千万。结果工课做3单的时吼，做袂完，甩去了几个。啊，虽然吼，了几个是了几个啦，我若做有价值的来讲，
无放讲哦。啊，我也共款，我迄3年拢无请工钱款哦，刚共款叫做人叫做哦，我很有魄力，我还是照样把它完成。啊，这就是讲啥？信誉。阮公司毋是咧办公的公司，毋是办公的公司，虽然了遐尔啊侪钱嘛，毋是办公的公司。啊，为什么我是拍大的呢啦？为什么当初我算讲会当趁7、8千万年半就当做好啊？为什么做3年还阁了1亿？原来我不是，因为我做迄吼是迄个输送带，台塑迄输送带就是伊迄个煤炭吼爱送啊足悬的，啊迄输出吼爱足悬的迄，啊个行价我今日都无用着迄张相，无改着，无连到我将这相片藏起。啊伊的设计就是啊，为涂骹直搭起，搭起，啊搭起的身材当去做，像咱一般的传统搭起。我就是去美国吼进口1000万的悬吊式的施工架，迄施工架就是安怎呢？这厝的吼照着。因咧台塑的输送架吼是安尼厝的，吼啊才坐入骹，啊才去厝去。我要做的工课吼，就是这塔，啊，甲这下底这有怎么固定，吼，这拢爱除锈油漆。这二涂骹吼，这大只较低，这大只才40-50米悬，才45米悬，45米悬相当几悬，相当啥？15层悬，15层楼啊悬。啊，大起你若可能讲为涂骹安尼就是大起大。我去美国吼进口这套的时吼，就是安尼，顺这个输送架吼，我的计是规顶面搭倒落来，照安尼行，是规顶面啊，当然一扇一直往外推进的，安尼搭起。无为涂骹去，无为涂骹下底拢空的，下底拢空的，吼，所以。我迄时算讲，我会当趁7、8千万就是安尼算啊，因为若你干那伊传统的大客爱开较侪钱啊，啊，佫有危险，因为这伫遐的时候大只大无迄风来的时候吼，头来拢做危险，啊，所以我就用这套的悬吊架，我就算讲，我佫敢若用的时候，我甲趁价钱就已经趁过头，来甲趁价的钱就好啊，所以倒甲油差无趁嘛袂要紧啦。所以我按算讲，我年半就会当好啊。到尾为什么了钱？公司有公司的文化，了后是我才知影讲，即间公司的文化是安尼。当初的时候，因为因公司大间，部门济，采购还采购，发包还发包，业主还业主，时间还时间，杠杠还杠杠。因设计还设计，设计就是设计讲哦，这爱偌济价，啊，这用偌济油刷，这偌济，就是咧 IE 嘛，吼，就是算成本来报。算成本啊，比如讲油刷爱用着1万加，吼，伊即摆标单内底来写9000加。啊，二价是我讲，你当初去做这呢，去试做的时阵，咱做袂起来，这油刷量无够。伊讲，甲采购来讲，采购讲。啊，反正油漆阮提供的，袂要紧，无够你就搁领就好啊。好，好，即摆合约就签啦。即你时间的时来讲，我顶面就是甲伊写9000加无够，我紧你来领钱来倒扣。好，按怎讲？今日甲你发包，今日这个甲你讲的吼，讲对不对？一定甲换位啊，换人啊。你没有办法去承认，啊！你今个改讲，啊，袂来嘛，你就找人流讲了 ，A 来 A 去的，还是你真的是死无对证，啊！你问啊，跟那些人都无好，所以吼，有当时啊吼，看讲做好的对不对？唔好食上大喙，像我就食上大喙见着，所以我想想讲，啊，这个阮谈的，我就感觉加迄个就妥当的啊，所以。有当时想过头自信，啊，想讲啊，无毋对啊，这个方法逐个人想啊，听讲这个妥当的，来妥当的有分2种的吼。啊，迄时阵哦，
第二个危机也是同样的一个时候，也是同样在那个地方，所以那里是我的故乡，也是我的痛。因为我云林人嘛，本来我要说这个唱吼，我是讲说点高雄就好啦，吼。啊，我会来讲离台塑较近啦，吼。台塑迄时吼有要做迄个台塑炼钢的政府政策嘛，吼。国光石化要起伫遐嘛，吼。我也想讲，哪嘛特同呢？我来比较设唱吼，因为伊个铁吼讲啦，逐项拢要经过喷泉油才会，才会当去安装。所以讲，我这唱设伫遮呢嘛特懂，因那工课拢伫遐。结果呢，特懂还能分两种。因为讲，白海豚会转弯啊，听有吗？我来咧时间咧变无。因为伊的炼钢厂无设伫遮嘛，白海豚会转弯就没有，转了没有啦。所以这个都是我经营需要来这我拄仔有讲过啊，毋通挂，毋通迄个啦毋通甲钱庄借钱啦。当然就是讲，你好。这点莫讲啦，这点莫讲，要有危机意识啊。做经营每一个事业啥拢共款，你一定爱有危机意识，就是讲袂前赢先上输啦因为过去迄我就来想过头的事情，因为我想这个政府决定讲要设厂伫遮，所以我来设厂应该就无问题啊。我若政府伊迄工课，若大说迄两个工程案，然后伫遐设厂的时，我听到就凉细啊，迄个工课就免因业务自然业务就做袂去啊。但是就讲，我伫讲这有危机意识应该你会当了解，我是做工程，所以你要有风险的管理。所以我会当做什么管理？上重要有保险，所以就讲，你对员工有一个保障，伊也来迄个因为你若无去做这个风险的管控，这个保险出代志的时，公司你就碰碰打到，对员工的时嘛无好，所以就讲，你要将保险费算作你的成本，你一定要有风险管理。我当然我毋知恁经营恁的迄个什么餐点啥的这是毋是食品的迄个保险啊啥？这我可能来问迄专业经理人他会知啦但是我会当讲就讲，你一定要有那个风险的那个观念搁一点，这个我来讲嘛拄仔迄摄取别人的失败原因，拄仔迄位经讲嘛参加一寡社团，我就讲中山 EMBA 袂歹，中山即摆迄个 Mini MBA 袂歹，哪会当？Mini MBA 是高中职毕业就可以了，那 EMBA 是专科以上，是吧？学长对搁来相对来讲，诚信待人这是上基本吧对人迄个人就会对咱好嘛OK。谢谢大家，今天我就做这样简单的一个报告，看各位姐妹有没有什么问题提出来，大家共同来讨论好吗？你们有什么想法要问我们的成功企业家的一些观点？我想我们罗学长，他已经在这里面虽然很多企业都是有小的大。那他目前来讲，这个企业是比较大一点，但是从他的经历里面，我们也看到他也都是可以他山之石可以学习的地方。比方刚才他有谈到这个风险的概念，那我们以前你们在网站里面也有看到，我有一个课程里面叫做类似这种风险的移转，在那里有看到我一个档案在那边，我请那位老师来讲，他没有谈到这个重点，但他移转里面他有好多的移转的方式，那基本上的话，他是从他的经验里面去告诉大家，那任何一个企业是有风险，比如风险怎么样移转，移转给你供应商也可以，移转给保险公司也可以，那移转给顾客也是一个移转的方式。那这种风险的话，
如果是没有办法避免的，那就是自己要吸收。但是你是要思考，我风险我到底是不是能够承受？我无法承受风险，纵然再好赚哦，我看你还是。